必练何在？大家好，我是 Michael。在上周的周报当中就跟大家承诺了这一周要跟大家来算算这个 Filecoin 这笔账啊。Filecoin 在不到2个月的时间涨了6倍左右，究竟 Filecoin 的世界发生了什么？什么原因推动了币价如此高的涨幅？究竟是这个牛市的心态，是它的经济模型，还是大机构使然呢？好，在聊它的经济模型之前呢，如果还有人不太了解什么是 IPFS， 什么是 Filecoin，IPFS 和 Filecoin 之间是什么样的关系，前世今生的这个演变到底是什么？大家可以去翻阅一下我们必练何在频道之前发表过的很多节目哈，对此有详细的一个论述，今天就不再讲了。那么今天呢，我们要讲讲这个经济模型怎么导致了 Filecoin 的上涨。在讲经济模型之前，我们要从一条新闻开始说起。最近有一条消息说呢，4月15号啊 ，Filecoin 的这个产量将会减半，很多人非常惶恐，是会影响到矿工的挖矿收益吗？是要通缩了吗？是要减产了吗？今天我们就从这条新闻开始说起啊。我们先来看第一张表格哈，这是整个 Filecoin 的这个总产量和它的这个分配的一个表格。Filecoin 的总量呢是20亿枚，其中呢协议实验室和 Filecoin 基金会占了4亿枚，比例是20%。早期的投资者是占了2亿枚，10%。矿工呢有11亿枚。占了55%。现在大家参与 Filecoin 挖矿分配的就是这55%里面的一个币的这个数量哈。另外有15%，3亿枚左右呢是保留的啊。这个保留就是在胡安团队手里面控制的啊。那么其中呢，这个协议实验室和 Filecoin 基金会手里面的这部分的币呢，将会用6年的时间来线性的释放。那么分配到每个月呢，也就是说每个月这部分的币会有556万枚流向市场啊，可以流通。好，那重点呢，我们来说一下，就是这早期投资人手里边的这2亿个 File。根据这个经济模型的规定呢，除去0.5亿枚的暂时的保留之外呢，剩下的1.5亿枚币将会有6个月22%释放，12个月15%的释放，24个月5%的释放。36个月58%的一个线性释放的一个过程。好，我们来看第2张图表就会更清楚了哈。早期投资人手里面的这部分币呢，也就是说6个月的时间会线性释放，每个月是556万枚；12个月线性释放，每个月是188万枚；24个月线性释放的部分，每个月是31万枚；36个月锁仓线性释放的部分，每个月是242万枚。其中呢，标红的地方大家注意一下哈，也就是说锁仓6个月释放的这部分，去年11月15号上线，到今年的4月15号，正好是6个月的时间。也就是说到4月15号的时间，这556万枚的抛压就没有了，释放完毕。也就是说，总共这部分的币都可以在市场上面流通了。从4月15号开始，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理解为卖盘的压力。卖出 Filecoin 的压力会减少556万枚每个月，那也就是说，按照比例来讲的话，大概是35多一点的这个比例，卖盘压力会减少大概35%左右。所以4月15号并不是说大家理解的挖矿的产出量减了一半，而是说市场的流通量减少了550万枚，平均到每天的话，每天减少了28万枚的流通量，出现了一个通缩的一个效应。大家知道呢，数字货币的这个价格呢都是由交易决定的，对吧？买和卖，卖的多价格就会低，买的多价格就会涨。那么我们下面就来看一下，按照现在的这个流通比例来讲 ，Filecoin 的买盘压力有多大，它的卖盘压力又会有多大呢？根据这个飞虎浏览器的显示呢，目前的 File 的总量呢，总流通量现在为止不到1.1亿枚，而全网的算力呢达到了3.6亿币哈。那么光抵押币就超过了5500万枚。到目前为止今天的数据，也就是说抵押币占到了全网流通总量的48%，而同时销毁的这个 gas 费用呢，占到了全网的18%。这就差不多56%的币被锁定了它的这个流通量，所以全网的流通量呢，其实也就3000多万枚，按理说应该比3000多万枚还要小，
因为很多人拿到手里的币是囤着的，特别是这些大机构，对吧？它是囤币的，它并不一定有卖出的这个需求，大家都在等着高位的时候来套利，所以这部分的流通量应该会比3000万枚还要少。这是全网现在为止的一个可流通的一个数量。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 Filecoin 的卖盘压力有多大哈？如果说矿工们都卖出的话，我们看看这个数量会有多少。4月15号之后呢，每个月流通的 Filecoin 呢，等于这个每天矿工产出的这部分币量，加上这个12个月释放的，再加上36个月释放的，加上这个实验室线性释放的，加上这个基金会线性释放的这部分的这个产出呢，就是每天矿工的产量加上188万枚，加上31万枚，加上556万枚，加上242万枚，等于1017万枚，再加上每天矿工大约的产出，那么现在每天矿工产出的量呢，大概是36万枚左右。但是大家别忘了，这36万枚里头有25%是当下释放的，对吧？75%要180天线性释放，我们就来算这25%全部卖出好了，再加上9万枚，也就是说34万枚加上9万枚等于43万枚。每天有43万枚全部卖出的一个压力。好，我们再来看看买盘的压力有多大。我们知道呢，每增加1T 的 Filecoin 的算力需要15个左右的这个 Filecoin， 其中呢包含抵押币和燃烧掉的 gas 费，对吧？所以按照现在全网每天平均增加300P 左右的新增算力来讲，那么每天需要的质押币和 gas 费就是我们按14个来算好了，14乘以1024T 再乘以30，等于43万080个。刚才我们说了，全网的卖盘就是43万，买盘也是43万，而且卖出的压力不一定全部人都卖，对吧？所以现在由于经济模型这样的一种操作方式，就造成了一币难求的一个局面。我们再来看第3张图片哈。我们算了一下哈，按照现在的全网流通量，从4月15号开始，全网的流通量大概是4515万枚，质押币的增速30天每 P 来算的话，是1290万枚的需求。按照这个数字来倒推的话，到了10月份的时候，全网可以流通的币量大概是1.1亿枚。那么每天还是按照这个30P 的这个算力新增的话，大概需要9000万枚的质押币和 gas 费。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统计图表，就会更加的清晰一些。橘色的线段代表的是质押币的一个增速，蓝色的线段代表是流通总量的一个增速。大家可以看到，4月份到10月份这2条线已经慢慢的靠得越来越近。当这2条线重合的时候，也就意味着每天网络上面流通的这个币量还赶不上封装算力需要的这个币量。也就是说，如果经济模型按照现在的方式不变的话，到10月份以后，币价还可能会进一步的上涨。所以它的上涨预期是这么估算出来的。那 Filecoin 上涨的另外一个原因呢，就是大机构的入场。大家知道，灰度现在已经持有了1.6万枚的 Filecoin。另外呢，这个上市公司 A 股的上市公司新源科技斥资5.8亿元人民币布局了 Filecoin 的挖矿。还有就是在纳斯达克上市的第9城市也拿出了1000万美元来布局挖 File。大家要知道，不仅仅是这些大机构的进入和持仓，进一步造成了流通量的缩小，更重要的是，这些大机构给市场注入的是什么？是信心，是大家觉得这个币价还会继续往上涨的信心。当然，在以上种种利好情绪的作用下，推高这轮币价的更重要的原因就是这一轮牛市大家的情绪使然。大家想，Filecoin 在43美金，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基准位置。它站稳43美金之后，借着大盘的上涨，一举突破了100美金。这个是我觉得在这一轮牛市当中，大家的一个情绪使然。还是那句话说的嘛，在风口之下，什么东西都能飞起来，对不对？所以这轮上涨应该说意料之中的事情。我记得在最早期跟着 Michael 一起买了这个云算力的朋友呢，非常的困扰，一个是币价一直往下跌哈，再一个呢又是封装费，又是这个 gas 费，又是质押币等等这些政策出来之后呢，大家都是叫苦不迭哈，很多人低价卖掉了他们的算力。
那能坚持到最后的朋友呢，我相信这一轮上涨不但你能够把本金收回来，而且应该还会有不错的盈利了。但是在面对币价的节节升高，算力的越来越贵，市场情绪越来越高涨，难道没有什么是值得我们警醒的吗？有什么是需要我们去冷思考的呢？我始终认为，相对于比特币和以太坊这样比较成熟的网络来讲呢 ，Filecoin 或者说 IPFS， 它还是处于一个早期发展的一个阶段，也是一个新生儿特别容易中病毒或者说特别容易感冒生病的一个阶段。我不否认它的技术前景。它这个 IPFS 能够解决现在老一代互联网 HTTP 的各种弊端，存储的安全啊，存储的速度啊，存储的成本啊等等这些。但是目前为止，大家知道封装1T 的 Filecoin 的算力需要多少钱吗？需要大概14个币，对吧？其中有质押币，有 gas 费。这14个币，咱们还不算机器的租赁费用，大概市场价格就应该在15000人民币左右了。假如说我是一个以存储为主要目的的一个应用，那么这条网络如此高昂的存储成本，我怎么可能在上面开发呢？我选择阿里云好不好？我选择其他的存储方案行不行？所以说，这样的一个高昂的质押币和高昂的存储成本，是不是能够让它的应用在上面来开发？我觉得这是目前为止制约整个 Filecoin 和 IPFS 最大的一个问题。再一个问题就是，现在存储的数据都是一些垃圾数据，没有一些实际的价值。那么这个网络的价值又如何来体现呢？再一个，大家担不担心胡安手里面那3亿枚保留的币将会用来干什么？胡安手里还有没有出完的这个王炸？他的王牌还有没有出王？他还会不会出来一些让大家意想不到的政策，导致了整个网络的一个生态的一个变化？当然了，这些担心是我个人的一些理解和解读，但是从这个 Filecoin 或 IPFS 整个的发展线路图来讲，这3浪它还是描述的非常清楚的。第一浪就是挖矿，目前为止整个这一浪的峰值还没有到，大概我们处在1/3不到的一个位置上，也就是说后面还有大概1/3左右的高度需要去攀爬，这一浪的这个利好还没有完全释放完。那么第2浪就是它的这个封装，要把所有的这个有效数据替换掉现在的垃圾数据，替换成有效数据之后，矿工的挖矿收益，网络会给予10倍，现在10倍的一个奖励。所以第2浪的这个应用起来之后，应该说这个币的价值又会更高。那么第3浪呢，就是所有以存储为主要目的的这些应用，在这条链上，在 IPFS 上，在这个 Filecoin 上面极大的这个丰富和它的生态的这种建设，这是 Filecoin 第3部分的一个价值。那不管它以后的生态如何的完美，这个路线图如何的吸引人，我们作为投资人来讲我在各种直播和各个节目当中都跟大家分享过，对于 Filecoin 的这个投资，我会在本金收回来之后，我会长期来囤着这个币，我会拿10年左右的时间来赌它真的能成为下一个互联网的底层协议，哪怕成为第2个以太坊呢，对不对？好，那其实鉴于市场热度这么高，大家也一直在呼唤说币价涨得那么高，算力那么贵，我们还可以入场吗？所以币链何在的矿池就应运而生了。好，对我们矿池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上方的2维码，或者呢就是加我们小助理的微信进群来，让我们一起期待矿池的上线。如果你觉得我们节目有价值，请你点赞、转发或者是评论我们的频道。谢谢您的关注，下期再见。